活了，今天头一个活拉点家具，不过都是板台，下单人说没有多少，过去看看能不能给他装下。我这每天都成了放空小王子了，每次从家出来都要跑10几公里才能找到出单的地方，到了之后又跑几公里去装货。我特别喜欢这种院子，这种院子住着多舒服。您好，请缴费10。现在已经到这儿了，是个家具城。等卸完货我就可以去吃饭了。之前往这边送过货，这个东北角楼上就有吃快餐的地儿，一会儿卸完货就直接去吃饭。看这情况，他们得卸一会儿呢，我还是先去吃饭吧。等他们卸完货，直接就能等单了，这样又节省半个小时的时间。2个肉菜，1个素的。吃了个快餐，花了18块。吃这个快餐唯一的好处就是米饭可以续，不像你去别的地儿，你说老板再给我来点米饭吧，人家就问你，你是要大份还是小份？小份2块，大份3块。因为好久没吃带鱼了，所以点了个带鱼。像我这种心急的人，真的不太适合吃这个玩意儿。本来我感觉带鱼的刺儿挺少的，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带鱼的刺儿真的是有点多。现在已经吃完了，去看看卸完货没有。货也卸完了，出去找个地儿停车等单。等了一会儿，第3单活来了，就拉点梯子，还有一些工具。我感觉今天干3单活还是有希望的。这软板的也不知道是什么材质，灰尘可大了。今天干的2单活装货都比较慢，第1单活装了40分钟，都干超时了，等候费就收了10几块。这个软板估计也要装很长时间。这烟帽子跟着火了似的。终于装完货了，赶紧出发给他送货去。卸完货了，今天拉的这车货，他们是装修工地撤场，所以各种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有。就这灰尘一点都不亚于沙子和水泥，而且这种撤场装货卸货都比较慢啊，等候费都干出来30多块钱。在这待一会儿，看看能不能再搞一单，实在不行的话就往城里边放一放。今天干的2单活都出来了等候费，早上10点接的头一单，下午6点第2单活才完事儿。不行了，我要回城了，我看看城里边有没有单子，天都黑了。现在我来到了一个我认为会出单的地方，给他1个小时的时间。现在8点，如果9点钟没有单的，就直接回家。毕竟今天也是干了2单活的人了。到家了，直接空车回来的，在那边白白等了1个多小时。中间出来了一个回家的单子，离我有个6、7公里吧，没有意外，我没有抢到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